上回书中说到，红发海贼团抢夺了橡胶果之后，第一次来到戈亚王国的风车村。跟随红发来到这里的还有红发的养女乌塔。就这样，路飞与红发乌塔结识，从此人生方向发生了巨大转折。本期内容我们继续来看电影联动篇《乌塔与路飞的故事》。注意，本期会出现许多伏笔，这些伏笔将在大电影中一一解开。话说，路飞一见香克斯等人就爱上了海贼这个行业，整天吵着要加入红发海贼团，与香克斯一起去做海贼。但香克斯却非常坚决地拒绝了路飞，任由路飞如何死缠烂打，香克斯绝不松口。至于香克斯拒绝路飞上船的原因，本集当中并未说明。路飞不服气，为什么乌塔能跟随香克斯，我不行？他什么事儿都要和乌塔争个高下，比出个输赢。就这样养成了和乌塔比试的习惯，以至于多年以后两人见面，免不了还要争个高低输赢。乌塔讨厌路飞，整日缠着香克斯，拉着他去海边修行，结果不巧遇上近海之王，还好两人跑得快。多日相处下来，路飞和乌塔逐渐产生了深厚的友谊，从互相讨厌变成相互依赖。这时候的路飞对海贼还没什么概念，但是他却立下心志，一定要上香克斯的船，成为真正的海贼。乌塔问路飞：“你成为海贼要干什么呢？”路飞一时语塞。乌塔告诉路飞，自己的梦想是和香克斯一起环游世界，创作许多歌曲，用最棒的舞台和自己的歌声给世界带来幸福。我要创造新时代。路飞听完，受乌塔感染，自己也有了目标，和乌塔一起创造新时代，去全世界冒险，去各种各样的地方，遇见形形色色的人，吃好多的食物，就像香克斯一样。乌塔哈哈大笑，他伸出手臂对路飞说：“一起创造新时代吧！”就这样，两人成为了彼此的羁绊。很快就到了红发海贼团起航的日子了。路飞偷偷溜进船舱想出海，被乌塔发现后出卖给了香克斯。路飞很不爽，乌塔不讲义气，不是说好支持我的梦想吗？乌塔回答说：“香克斯说不行就是不行，好好变强吧，变得更强，比现在还要强大许多。那时候我就和你一起摆脱香克斯。”香克斯与乌塔登上海贼船，路飞说：“下次绝对要上船。”红发回答：“有本事上得来你就来吧。”乌塔离开了，路飞又回到自己一个人的生活。他每日除了努力修行变强之外，就是坐在海边等待香克斯和乌塔归来。日复一日，不知过了多少个日月，他终于在夕阳之下看到了那个熟悉的海贼船。路飞跑去海边迎接大家，他还开心地对众人说：“欢迎回来！这次经历了什么样的冒险啊？”船员们鱼贯走下来，没有人和路飞搭话。香克斯沉着脸从船上慢慢走下来，路飞马上追问：“乌塔去哪儿了？”香克斯走到路飞身边，一言不发。香克斯一手摁在路飞的头上，低声说：“不用担心，路飞，乌塔只是成为歌手下船了，仅此而已。”路飞哭着说：“骗人的，我是孩子，不是傻子。乌塔那家伙最喜欢香克斯了，怎么可能下船？一定是出事了吧？”香克斯不再说话，路飞大喊一声：“绝交！”哭着跑开了。第二天，一条新闻报道震惊了整个世界。报道上显示，音乐之岛艾雷吉亚全灭，凶手正是前罗辑海贼团成员红发香克斯。此事影响巨大，已经传到了吴老星的耳朵里。战国表示一定会密切关注，绝不姑息。路飞赌气跑到海边，红发海贼团副手贝克曼找到路飞。路飞表示：“我已经和红发绝交了。”贝克曼说：“老大的事儿你就原谅他吧。”路飞表示：“原谅是不可能的。”贝克曼，等你到了我这个年龄就明白了。路飞见贝克曼坚持不说事情的缘由，扭头跑远了。可是不论走到哪里，路飞都能看到乌塔的影子，他和他有着深深的回忆。走着走着，路飞来到森林，遇到了两个山贼。乌塔在的时候，他们两个联手对付这两个山贼不成问题。现在乌塔不在了，路飞没有了帮手伙伴，只能在嘴上强硬。两个山贼把路飞狠揍一顿。路飞想起乌塔说，等下次见面的时候要试一试自己有没有变强。一想到突然消失的乌塔和不肯开口的香克斯，路飞的眼泪就止不住的流。这时贝克曼赶来，用霸气喝退了山贼，背着路飞下山回到村子里。路飞伏在贝克曼的背上，哭着说：“我要变强，变得更强。”第二天，路飞带着一身的伤在酒吧里找到了香克斯，要求上船。香克斯再次拒绝路飞，他问路飞：“你的伤是怎么搞的？”路飞说：“摔的。”香克斯笑了笑：“既然你不说，我也不问了。”回忆到此为止便结束了。时间回到当下，
草蜢一伙从报纸上得知歌姬乌塔准备开演唱会了，大家对演唱会都抱有极大的期待。路飞一声令下，改变航向，向音乐之岛艾雷吉亚前进。本期内容就是这些，下一期我们将会回归和之国剧情，期待大电影登陆内地与大家见面。小伙伴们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